我们要给大家一个福利，班长我有话说。开始。轩哥打呼噜特别响，我们在宿舍里面都没办法睡觉。据我所知，王迪应该是没有任何当班长的经验吧。我感觉我们班上总是有一位副班长带着王迪前行，他一直都在说我会长大，我会主动，但是等你长大，我们都已经过气了。哇，这太凶了，这太凶了。何一凡他洗澡的时候，他不可能一个人去厕所洗，他一定要喊我们宿舍至少一个人，但不是一起洗，只是一起去厕所。就是不敢自己一个人去洗澡，会害怕的意思。我想跟他说，素颜霜和它的水乳是有区别的，睡前就不要擦素颜霜了。我很想知道我们班长来这个选秀的目的是为了什么？是不是当舞蹈老师真的不赚钱呢？咱们都26岁的人了，是吧？咱们就不要太卖萌装可爱了。他的快递名字叫做边波。哎，这个还可了解到。好，赵品玲吧，真的很爱破音。好，最后一个了。要是我们班不用到后面准备，就我们也不用变装，也不用变身，就在幕前面。这是我们的日常啊，就是对。我们每天的生活就是互相攻击。首先，我们先恭喜一下舞者奶茶喜提了辩论队的冠军，掌声鼓励。没错，奶茶班长呢向大家证明了自己不光是腿脚灵活，嘴皮子也特别快。你说你是不是想引起说唱界的注意 ？OK，I don't care。滚滚很垮很垮。看第二位同学。奶茶的性格呢一直都很刚，有什么都直说，最直接的就是辱骂。等他骂不动的时候，我真的想跟他说一声，您的发际线都快后移到后脑勺了，就不要再为我们操心了。没关系，我们今天晚上回去抠动作，好吧？我也不报复你们，我们往死抠啊，抠到早上，好吧？好，谢谢奶茶，在这个节目里面，也真的获得很多像是兄弟一样的好朋友。所以最后是不是给我们班长一个拥抱啊，团员们？宝贝，好不好？拥抱一下，因为今天过后我们还要再继续拼搏啊！吐槽完之后还是朋友啊，他还是班长。期待你们的下一次汇报演出的表现。好，谢谢。